台念万难囡仔歌，草头一，草头一支刺，大港三边戏，无钱毋敢去，去到大庙口，食人一碗面，碗互人夹一起，无钱食，要互人骗。华语解释闽南语儿歌《赖痢头》一。赖痢头一只刺，大港三棚戏，没钱不敢去，去到大庙口，吃人一碗面，碗让人舀一缺口，没钱吃，要让人奚落。本影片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片。